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给大家讲一个发生在台湾的婚恋故事，说实话，听完我都惊呆了，这种事情简直是匪夷所思啊！本来是甜甜蜜蜜，准备步入婚姻殿堂的一对恋人，却因为一份婚前协议闹得不可开交。这个故事的男主角叫阿杰，是个台北的上班族，在一家科技公司做工程师，月薪7万多新台币，家境小康，有自己的一套公寓，还有一辆小车，可以说是台湾社会中的中产阶级了。女主角叫小文，是阿杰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，在一家外商公司做会计，看起来温柔贤惠，谈吐优雅，工作稳定，月入也有5、6万新台币。两人认识后一拍即合，交往了大半年就谈婚论嫁了。阿杰，我妈说我们结婚前最好签个婚前协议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有一天，小文突然对阿杰提出这个要求，阿杰当时有点懵，婚前协议，为什么突然要签这个啊？我们不是挺好的吗？小文解释说，其实也没什么特别的原因啦，就是我妈比较传统，觉得婚姻大事清清楚楚比较好，而且现在很多人结婚前都会签的啊，这样双方都有保障吗？听到这里，阿杰虽然心里有点不舒服，但想着既然是未来丈母娘的意思，也就没多说什么，答应了下来。哎呀，各位听众朋友们，我要在这里先插一句啊，婚前协议在台湾其实还挺普遍的，但在大陆就没那么常见。在台湾，婚前协议被视为一种保障双方权益的方式，尤其是对于有一定财产基础的家庭来说。而在大陆，虽然也有人签婚前协议，但总体来说还是少数，很多人会觉得这样不够信任对方，甚至会觉得这是给婚姻埋下隐患。言归正传，阿杰心想，反正自己也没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，财产也不算特别多，签就签吧。但他没想到，这份看似简单的婚前协议里，竟然藏着一个惊天大秘密。几天后，小文拿来了一份厚厚的协议书，阿杰翻了翻，大部分条款看起来都很正常，比如双方婚前财产归各自所有，婚后共同财产平分等等。但当他看到最后一页的附加条款时，整个人都不好了。婚姻存续期间，男方名下所有存款及投资收益需全部转入双方共同账户，由女方全权管理。结婚后，男方月薪需全额上缴，每月可领取5000元新台币作为个人零用钱。若离婚，共同账户内财产女方分得80%，男方分得20%。看到这些条款，阿杰差点没晕过去，这哪是结婚啊，简直是把自己卖了啊！自己辛辛苦苦工作这么多年积攒的存款，结婚后就要全部上交，而且还只能拿5000块零花钱，这也太离谱了吧！小文，这些条款是什么意思？我不能接受。阿杰立刻提出了异议，没想到平时温柔可人的小文态度一下子变得强硬起来。阿杰，这有什么不能接受的？男人就应该把钱交给老婆管啊！我看我周围的朋友，老公的钱都是上交的，这是对妻子的尊重和信任。你不愿意签，是不是对我们的婚姻没信心？阿杰被问住了，他支支吾吾地说，不是的，我当然信任你，只是这些条款太苛刻了一点。小文一脸委屈，你知道我妈为了把我养大有多辛苦吗？我们家以前条件不好，我妈一个人把我拉扯大，她老了之后我要养她的，我每个月还要寄钱回家给她，我需要有安全感啊！你如果连这点都不能接受，那我们可能真的不合适。听到这里，阿杰有些动摇了，他想着，或许小文是因为童年的经历才会这样缺乏安全感，自己作为男人应该多体谅他一些。再说了，结婚本来就是要共同生活，钱财本来就是要共同使用的，管钱的人是谁，好像也不是那么重要。这个想法天真的我都想笑。各位听众，你们能想象吗？一个成年男性辛辛苦苦工作，却连自己的钱都没有支配权，这简直就是现代版的卖身契啊！但阿杰当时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在小文的软磨硬泡和各种情感攻势下，最终还是签了这份协议。他安慰自己说，反正两个人结婚了，就是一家人，钱归谁管都是一样的。签完协议后，两人很快就举行了婚礼。婚后的第1个月，阿杰按照协议，乖乖地把工资卡交给了小文，自己只留了5000元零用钱。小文对此很满意，说阿杰是个好老公，值得托付终身。
阿杰听了，心里美滋滋的，觉得自己做出了正确的选择。但好景不长，婚后不到3个月，阿杰就发现情况不太对劲。每次他想买点什么东西，都要向小文申请额外的钱，而小文总是各种理由拒绝，说要省钱，说这个不是必需品，说那个可以再等等。有一次，阿杰的好朋友结婚，他想送一份像样的礼物，跟小文申请了1万元，却被一口回绝。现在什么东西不贵啊，1万块能干嘛？随个3000就够了，剩下的钱我们要攒起来买房子。阿杰很不解，我们不是已经有一套公寓了吗？小文说，那是你的，不是我们的。我想要一套写着我名字的房子。这句话让阿杰心里一惊，他突然意识到，小文可能对他的财产早有打算，但已经签了协议，他也不好说什么，只能默默接受。各位听众，我给大家分析一下啊，在台湾，虽然经济发达，人均 GDP 接近3万美元，但房价也是相当高的，尤其是在台北这样的大城市，一个小户型的公寓都要好几百万新台币，所以很多年轻人买不起房，只能租房住。而在台湾的婚恋市场中，有没有房子确实是一个很大的竞争筹码。相比之下，在大陆1线城市，房价也很高，但家庭购房的压力往往是2家人共同承担的，男方家庭出首付，女方家庭或多或少也会支持一些，不会像这个故事中的小文，把所有的经济负担都推给男方。接着讲阿杰的故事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阿杰越来越感到不安。他发现自己的存款正在以惊人的速度减少，但他却不知道钱都花到哪里去了。每次问小文，他都说是家庭日常开销，或者是投资理财了。理财、投资什么项目了？收益怎么样？阿杰好奇地问。哎呀，这些事情你不用管了，我学会计的，比你懂理财，你只要安心工作就好了。小文总是这样敷衍他。阿杰虽然心里不舒服，但又不想因为钱的事情跟妻子争吵，就这样一直忍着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在整理家里文件的时候，无意中发现了一份汇款记录，上面显示小文每个月都往他妈妈的账户里转一大笔钱，金额高达3万新台币，这远远超出了一般的赡养费用。更让阿杰震惊的是，他还发现了几张购物收据。小文经常去高档商场购买奢侈品，动辄就是几万块，这些钱都是从他们的共同账户里支出的，也就是说，主要来源是他的收入和存款。阿杰终于忍不住了，他决定要跟小文好好谈一谈。当晚，他把发现的事情告诉了小文，希望他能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。没想到，小文非但没有愧疚，反而理直气壮。我妈年纪大了，身体也不好，多给她一些钱怎么了？你赚的钱不就是用来花的吗？再说了，我买的那些东西也不全是给我自己的，有些是送给我妈和我姐妹们的。阿杰听了，气得说不出话来。他突然明白自己可能被骗了。小文之所以要跟他签那份苛刻的婚前协议，就是为了控制他的财产，为他自己和他的家人谋取利益，这不公平。阿杰终于忍不住吼了出来，那是我辛辛苦苦赚来的钱，你不能这样肆意挥霍。小文冷笑一声，不公平。阿杰，你自己签的协议，现在反悔了，我告诉你，那份协议是有法律效力的，你要敢违反，我就去法院告你。阿杰被这句话镇住了，他突然意识到自己的处境有多么危险。他走投无路，只好向好友阿明求助，把情况一五一十地告诉了他。阿明听完，惊讶得目瞪口呆。天啊，阿姐，你怎么会签这种协议？这简直是把自己往火坑里推啊！阿杰苦笑，当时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再加上小文说他妈妈不容易，阿明打断他，兄弟，我明白你的心情，但这件事不简单，我建议你赶紧找个律师咨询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挽回的余地。在阿明的建议下，阿杰找了一位专业的婚姻律师陈律师咨询。陈律师仔细阅读了那份婚前协议，神色凝重地说，这份协议确实存在很多问题，有可能涉及到财产欺诈，但因为你是在完全知情且自愿的情况下签字的，要推翻它并不容易。那我该怎么办？难道只能离婚吗？阿杰绝望地问。陈律师思考了一下，说，如果你能证明小文在签订协议时隐瞒了重要事实，或者有欺诈行为，那么我们可以尝试向法院申请撤销这份协议。
什么叫重要事实或欺诈行为？阿杰不太明白。陈律师解释道，比如他在签协议前就计划大量转移你的财产给他的家人，或者他对自己的财务状况有重大隐瞒等。你需要搜集证据，证明他的不诚信行为。阿杰听了，决定回家仔细调查一下。他趁小文不在家的时候，翻找了家里所有可能的文件和记录。终于，在小文的私人笔记本电脑里，他发现了一些惊人的聊天记录。这些记录显示，早在他们谈婚论嫁之前，小文就已经打算通过婚姻来掌控阿杰的财产。其中一段对话尤其让阿杰心碎。小文姐，我跟你说，我找到一个超级大冤种，有房有车，工资还高，最关键的是特别老实，好骗得很。小文姐姐，真的假的？这么好的条件，不会是装的吧？小文，不会啦，他真的超老实的。我正在设计一份婚前协议，签了之后，他的钱就都是我的了，哈哈。小文姐姐，你也太狠了吧，不怕他反悔吗？小文，他那么爱我，不会的啦。再说了，签了协议就是有法律效力的，他能怎么样？大不了离婚喽，反正我已经把钱都转走了，他也拿不回去。看到这些对话，阿杰的心彻底凉了，他这才明白自己从一开始就被骗了。小文根本不是因为缺乏安全感，而是早有预谋，想要通过婚姻骗取他的财产。他赶紧把这些证据整理好，第二天一早就带去给陈律师看。陈律师看完，露出了胜券在握的笑容。有了这些证据，我们完全可以向法院证明这份婚前协议是在欺诈的基础上签订的，应当被撤销。正当阿杰松了一口气的时候，陈律师又补充道，但是即使协议被撤销，你已经转给小文的钱恐怕很难全部追回了，他已经花掉或者转移的部分，我们只能尽力争取，但不能保证全部追回，那也比现在强啊。阿杰说，至少可以阻止他继续控制我的财产。就在阿杰准备向法院提起诉讼的前一天晚上，小文突然找到他，说有重要的事情要谈。阿杰，我知道你最近在查什么。小文的语气出奇的平静，你查到了我和姐姐的聊天记录，对吧？阿杰愣住了，没想到小文这么快就发现了。他点点头，决定直面这个问题。小文，你能解释一下那些聊天记录吗？你是不是从一开始就在骗我？小文沉默了片刻，突然泪如雨下。阿杰，我承认那些话很过分，但那只是我跟姐姐开玩笑而已，我真的很爱你啊。阿杰冷笑一声，开玩笑。小文，你觉得我还会相信你吗？你把我的存款几乎全部转走，每个月给你妈寄那么多钱，自己还买那么多奢侈品，这也是开玩笑，你不懂。小文突然激动起来，你不知道我和我妈以前经历了什么？那你告诉我啊！阿杰大声说。小文抹了抹眼泪，开始讲述他的童年。我爸在我5岁的时候就抛弃了我们母女，他把家里的钱全部卷走，连我妈的嫁妆都不放过。从那以后，我妈一个人带着我，做了3份工作才把我养大。我们住在台北最破旧的公寓里，有时候连吃饭都成问题。我12岁那年，妈妈生了一场大病，卧床不起。那时候我们连基本的医疗费都付不起，是邻居们凑钱帮我们度过了难关。从那以后，我就发誓一定要让妈妈过上好日子，再也不受穷。听到这里，阿杰的态度稍微软化了一点。小文，我能理解你想孝顺妈妈的心情，但这不是你骗我的理由啊！你完全可以坦白的跟我说，我会理解的，也会尽力帮助你的妈妈啊。你会吗？小文反问道。阿杰，别骗自己了。如果我一开始就告诉你，我要把你的钱大部分都给我妈，你会同意吗？你会愿意签那份协议吗？阿杰被问住了，他不得不承认，如果小文一开始就坦白，他可能不会同意那么苛刻的条件。看，你自己也承认了，不是吗？小文继续说，在这个社会上，像我这样出身贫困的女孩，想要改变命运，只能靠自己。我必须保护自己和妈妈的利益。各位听众朋友，这里我要给大家分析一下啊，台湾和大陆在社会福利制度上是有差异的。在台湾，虽然有全民健保，但对于低收入家庭的其他福利保障相对有限。而在大陆，近年来的精准扶贫政策和社会保障体系的完善，确实为很多困难家庭提供了更多的支持。当然，我并不是说小文的行为是正当的，不管是在台湾还是在大陆，
通过欺骗手段获取他人财产都是不道德的，甚至可能触犯法律。但我们也必须承认，贫困确实会影响一个人的价值观和行为方式。言归正传，阿杰听完小文的故事和辩解，陷入了沉思。他能理解小文的苦衷，但却无法接受他的欺骗行为。小文，我理解你的遭遇很难，但这不是你欺骗我的理由。阿杰坚定地说，如果你真的爱我，就应该坦诚相待，而不是把我当作提款机。小文的表情突然变得冷漠，那你现在想怎么样？离婚吗？我已经咨询过律师了。阿杰说，我们可以解除那份婚前协议，因为它是在欺诈的基础上签订的。小文冷笑一声，你以为解除了协议就能拿回钱吗？天真，那些钱已经被我转走了，你永远也找不到。阿杰震惊地看着小文，这一刻他终于看清了他的真面目。他苦笑着说，小文，你真的让我太失望了。我会起诉你的，不仅仅是为了解除协议，还要追回你非法转移的财产，随便你。小文傲慢地说，你以为法院会站在你这边？我可怜的单亲妈妈生病需要赡养，而你身为丈夫却不愿意支持我赡养妈妈，看看法官会怎么看。就这样，两人的关系彻底破裂。阿杰通过律师向法院提起了诉讼，要求撤销婚前协议，并追回被小文非法转移的财产。案件很快就开庭了，在法庭上，阿杰的律师出示了小文与他姐姐的聊天记录，证明小文早有预谋，通过欺诈手段诱导阿杰签订不平等的婚前协议。而小文的律师则强调他的悲惨童年和目前母亲的困境，试图获取法官的同情。他辩称那些聊天记录只是姐妹间的玩笑话，不能作为证据。法庭上的争论非常激烈，案件一时难以判决。这时，一个意外的证人出现了，小文的妈妈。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，小文的妈妈站在了阿杰一边。她在法庭上陈述自己身体健康，完全可以自理，根本不需要那么多赡养费。而且，小文并不是独生女，她还有一个姐姐，两人应该共同承担赡养责任，而不是全部推给阿杰。法官大人，小文妈妈声音哽咽地说，我女儿做错了事，我不能纵容她。阿杰是个好孩子，他不应该被这样对待。听到这番话，小文的脸色变得煞白，他没想到自己的妈妈会背叛自己。法官最终做出了判决，撤销婚前协议，小文必须归还非法转移的财产，双方可以协议离婚。判决结果出来后，阿杰松了一口气，但他知道要追回全部财产并不容易，因为小文已经把钱转移到了多个账户，有些甚至可能转到了境外。就在阿杰准备离开法院的时候，小文妈妈追了上来，阿杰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小文会这样对你，我愿意帮你追回那些钱。阿杰惊讶地看着这位老人家，阿姨，为什么要帮我？小文妈妈叹了口气，因为这是正确的事情啊。小文从小就缺乏安全感，总觉得钱才是最重要的，是我的错，没有给他正确的价值观。现在我要纠正这个错误，不能让他继续走错路。在小文妈妈的帮助下，阿杰最终追回了大部分被转移的财产，而小文在失去了母亲的支持和法院的判决后，不得不面对现实，乖乖配合归还财产。6个月后，阿杰和小文正式离婚了。分手时，小文终于向阿杰道了歉，对不起，阿杰，我太自私了，我以为钱能带给我安全感，却忘了真正的安全感来自于彼此的信任和坦诚。阿杰看着昔日爱人，感慨万千。小文，我希望你能明白，婚姻不是交易，爱情也不是买卖。如果你真的爱一个人，就应该坦诚相待，共同面对困难，而不是把对方当作提款机。小文低下头，沉默不语。他知道自己已经失去了一个真心爱他的人，这个代价比任何金钱都要昂贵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婚姻是2个人的结合，而不是一场财产争夺战。不管是在台湾还是在大陆，诚信和坦诚都是婚姻的基础。如果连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，那这段婚姻又怎么可能幸福呢？台湾和大陆虽然在婚恋观念上有一些差异，但对于诚信的要求是一样的。在台湾，可能更注重个人财产的独立性，婚前协议也更为普遍；而在大陆，尤其是传统家庭，可能更强调共同体的概念，夫妻共同财产的观念更为根深蒂固。
但无论哪种文化背景，用欺骗手段获取配偶财产的行为都是不被认可的。说到这里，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作为婚恋顾问的一些建议。第一，婚前一定要了解对方的家庭背景和价值观。小文的悲惨童年经历在某种程度上影响了她对金钱和安全感的看法。如果阿姐能早点了解这些，或许能更好地处理这段关系。第二，对于婚前协议，一定要仔细阅读每一条款，如果有不合理的地方，坚决不要签。感情是感情，契约是契约，不能混为一谈。第三，婚后的财务问题要坦诚沟通。很多夫妻因为对金钱管理方式的不同而产生矛盾，建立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财务管理模式非常重要。第四，如果发现自己被骗了，一定要及时维权，不要因为怕丢面子或者顾及感情而一味忍让，这只会让情况变得更糟。阿杰的故事在婚恋圈引起了巨大的关注，很多网友都对此发表了看法，这哪是结婚啊，简直是被绑架，把自己的存款全部交出去，还只能领零用钱，这种婚姻协议谁能接受啊？小文太过分了，利用阿杰的爱情骗取他的财产，这已经不是道德问题，而是法律问题了。我觉得阿杰也有责任，签协议前不仔细看清楚，太草率了。婚姻大事怎么能这么糊涂呢？我是台湾人，我们这边确实有婚前协议的传统，但正常的婚前协议是保护双方权益的，而不是像小文这样明显偏向一方。在大陆，我们一般不签这种协议，认为不吉利，但我觉得适当的财产约定还是必要的，只是要公平合理。各种各样的评论充斥着网络，但大多数人都认为婚姻应该建立在平等、尊重和信任的基础上，而不是像小文那样把婚姻当作获取财产的工具。故事的最后，我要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阿杰在经历了这场婚姻劫难后，并没有对爱情失去信心。2年后，他遇到了真正爱他的人，一个不在乎他有多少钱，只在乎他这个人的女孩。他们没有签什么婚前协议，因为他们相信，真正的婚姻不需要那么多条条框框，重要的是彼此信任和坦诚相待。而小文呢？据说他搬回了妈妈家，开始反思自己的行为。他的妈妈一直在教导他，金钱虽然重要，但爱情和诚信更为珍贵。希望他能从这次经历中吸取教训，重新认识爱情和婚姻的真谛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在婚恋道路上都能遇到真心相爱的人，建立幸福美满的家庭。我是丽姐，下次再见。